手机能够成为黑客手中的工具吗？当然可以，只要有一个电子设备，黑客大佬就能巅峰这个科技世界。今天就来介绍一下3个简单易学让菜鸡变大佬的手机黑客软件。第一个 Kali Linux， 如果你听到一个小学生说他的黑客技术多厉害，99%是因为他手机里装了 Kali Linux。Kali Linux 搭载了超过200多款现成的黑客工具，不管你是真攻击还是假装逼，它都能满足你。第二个 FaceNav， 这是一款顶级 Android 的黑客应用，可以拦截并嗅探 WiFi 网络流量，高手使用起来畅通无阻，但在新手手里可能就是一道迷宫，摸不着头脑。第三个 Dropship， 它是一款相当高效的黑客应用，主要作用是针对 WiFi 网络执行安全性分析，能够劫持网络之上的外汇化，让你毫无防备地监控你的聊天界面，获取所有消息。技术再精不在多，只要你能掌握好任意一款工具，你都能让别人刮目相看。有需要的话，这3款软件我都可以分享。最后提一下，技术是无罪的，各位一定要遵纪守法。如果你也想学习黑客技术，可以看一下我自己录制的190节网络攻防教程，只要你用心学习，即使是零基础也能成为高手。需要的我们评论区见。